我没有看到后盾。哎，野哥、红姐呀，嗯，人都不少挣，他们都是都是有钱人啊，跟人都比不了，根本就跟人都比不了，根本人家大主播老铁，咱能跟人比吗？之前赚钱就可以了呀，你像人家红姐呀、野哥呀、胖姐呀、杨妹儿呀，人家现在不干，老铁都花不完。 花啥呀？对，就说北京胖姐呀，人家不挣都没事，花不完，对吧？你像红姐呀，还有一些千万主播呀，他们只要是你像很多吃播，天天开直播的，都不少挣，王妹妹她也有。 这都不用说，对吧？你跟大主播比的话，你没法比，老铁。你要比的话，你就没法活。所以没有必要比。对，该挣的挣完，还有燕子，你说我吗？ 我一个月五位数，姊妹，儿，我能跟人比吗？我一个月五位数，我能跟人比吗？是吧？我来个肘子皮吗？给你们，妈，这是老是特别热的。你们把红心帮燕子搂一搂，我给你们来个肘子皮，行不行？我先把瘦肉留着，然后给你们来个肘子皮。你们把红心帮燕子使劲搂一搂。 我们自己开播了吗？他本来他本来就在榜一，他自己开。老铁平时也是自己开，只不过是他想他想变一下那个分成，知道吗？他一直都是榜一，都是一直他自己在播，只不过是后来想把这个分成变一下，老弟、啊，就自己付出的多一些，然后挣多一些。没有徒弟，俺、啊、们这没有徒弟，姊妹知道吗？他就是主播还是主播，只不过是想着说比。 比原来或者比正常的要想赚的多一些，仅此而已。分成对，咱以后别谈什么助播徒弟老铁，就他就是助播，我没有徒弟，我也做不了徒弟，免得有人造了营销号又得骂我，就拉这个逼样，他还收徒弟又得说我这不值当的。<笑>你笑好了吧，你明天喝要到要倒起了。 他去年老铁都提前提，今年不想提了，就那不提这事了。明天到了还不提呢。因为我看都开始瘦了，我我都怀疑他今天晚上是不是得走？今天晚上我得看那个啥，我让我让龙哥直接盯着那个啥。见 <laughs> 实在不行，我就把我的车停楼底下，我盯着搁那里。他万一半夜走了，你说咋整老，老铁？去年的时候，直接我我确实去年我都不知道啥日期，人家半个月之前，头一个月都记得很清楚，要签合同。 现在老铁，明天就到期了，都不提合同的事儿，分成变了吗？<coughs> 对，分成变了一点。我是哪里？我是山东菏泽的。他要自己播的话，分成也多的话，就是所有东西都自己承担，怎么分呀？无非就是。 无非就是说，他要想自己干的话，他要想自己播的话，自己付出的话，老铁就是三七分；如果他不想的话，他家人不来的话，没有没有人帮他的话，那就是四六分，啊，都可以。其实我跟他，我跟他，我给他合计过，这两个其实怎么的都，就算说就算说他就是没法自己干，人不够，没有人，他自己干不了，他就是再干主播的话，也比以前要合适一些，老铁，都可以。其实啊，所有东西你知道吗？就算说你现在收入再高。 你没发现吗？你挣的再多，你的钱依然不够，是为啥呢，老铁？因为钱不是一天赚的，它就这样的，它都是有一个累积的过程。花太密，嗯。哎呀，我这一盆麦地，哎呀，嗯，别买你给他种点似 这个姊妹要不要？老长时间没卖了，要不要？要的话打个要行不行？要要要！香甜软糯的玉米，老铁要不要？而且是粘玉米，又称糯玉米，老铁，丰富的营养成分，而且说家里的三高人群都可以吃。正常你去买的话，收到货以后是独立包装，老铁，真空包装，透明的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。 楼底下六五块九毛八一个，六块一个老铁。今天咱们直播间，我给你发五个，买五个的话是三十块钱，今天二十九块九，二十九块九给你五个，给你六个，所有付款成功的二十九块九，给你发七个。正想买的是不是？来，今天只要你付款成功，二十九块九，我再给你一个，我再给你一半，给你八棒行不行？嗯，可以了。各种诱惑老铁，真的。 这个质量高，老铁，别要十了，行不行？会员讲口上就写着发八个那不是？就是八个，老铁、啊，咱们这个产品它东西跟东西不一样，这款质量是非常非常之高，而且香甜软糯，嘎嘎好吃。哎呀，你都连九都不打，那那挑了吗都啊？不老，老铁，不老，就家里的这高那高的人群，老铁，什么血脂高呀，这个高那个高都可以吃，对，减脂人群带上都可以。 啊，楼底下老铁真是五块九毛八一个，六块一个，而且你买这五磅一般都得，我看那天标了一个哈，里面有五六个，标了个四十九块八。对，我去看了楼底下，里面有五六个吧，六七个吧，四十九块八。今天咱们直播间二十九块九，别要别要十个了行吗？别要十个老铁，今天只要你付款成功，这个厂家你放心拍，老大厂家你放心拍，大厂家,大厂家今天只要你付款成功，只要你付款成功，二十九块九九个行吗？ 白要十个行吗，老姊妹们？九个行吗？九个，咱们是龙头国企大厂生产，老铁，货真价实的，而且生产食品符合国家最高安全标准，老铁。当季的新鲜米，新鲜那个玉米，老铁。四小时极速锁鲜技术，就是掰下来以后，老铁就给你四小时极速锁鲜。白要十个行吗？不是认为的，俺、啊、这个正常是卖八个的，老铁。它东西跟东西不一样，非转基因的。 东北黑土地，黑龙江生产的老铁，皮薄利满。哎呀妈呀，我上一百单行不行？我上一百单，俺、啊、之前卖都是八个，今天我都给了你九个。来，我上一百单，所有付款成功的二十九块九，我再送你一个。天哪，十个上车一百单，给买八个送个两个。回去看咱质量，我之前都你回家以后你看看，姊妹，俺之前卖的都是八个，讲活都写了八个。对。 啊，卖九个的话，老铁还能挣点啊！十个，我说实话，怎么这玩意没啥利润？真的，你们可以不信。它这个是四个小时急速锁鲜，而且口感跟刚刚采摘下的玉米，老铁口感一样。包装属于透明的包装，给食品级的，它都属于那种高温蒸煮的一个蛋，你不用担心。对，东北黑土地粘玉米，而且非转基因种植。